有两个孩子的，那购买公有地上权的住宅价格再打八折，等于是5.6折。蓝白绫还没敲拢，侯友宜先走自己的路，抛出四大住宅政策，抢攻年轻爸妈选票。两党合作谈判进入第二阶段，政党协商传出30号柯朱将见面。政党协商是今仔日的要走啊，结果要延到下礼拜。柯主席自己又画了一个线，10月31号他要做决定，从10月16号到10月26号，整整11天了。他说他30秒可以决定别人的生死，那如果这10天呢，那拖过了多少个30秒？政党协商让侯友宜不用再瞻前顾后，直接对柯文哲开枪。朱主席问过我，侯柯配、柯侯配都在同一张选票，我不到1秒钟就决定了。当然呢，几秒钟决定我家己的生死，柯文哲主席唔好拖。如果在选举的过程当中都没有办法合作，怎么去奢谈我们的立委以及我们的联合内阁呢？要不要娶，要不要嫁，不是没人说了算了，是我说了算了。不再卑躬屈膝，侯友宜强调蓝白合作前提就是柯侯两人放在同张选票上，但柯文哲三心两意，先是传出想找韩国瑜当副手，又被朱立伦爆料说其实是想找两位女性，被解读其中一人是国民党智库执行长柯志恩。你确定那个柯不是柯建铭，是柯志恩？没有，我没有听过，而且医生就站在侯友宜旁边。你说那个科是我们现在科蛮多人的，我们很希望侯跟柯文哲市长能够同样印在同一张选票。敏感话题，柯志恩四两拨千斤，但看看侯友宜满脸笑意，就不知道这蓝白联姻若破局，选票上的这个柯会不会易主。来，这先来请教我们新北市的立委哦，洪陆委员。哎，现在侯友宜跟柯文哲哦，围拢撸共撸拍天啊。今天侯友宜还自曝，他说本来今天朱立伦跟柯文哲是两个人要见面，是这个柯文哲不知道在拖啥啦，又自己不知道把他延到这个下个礼拜一去了。所以现在万当万塞啦。来，委员怎么样看？其实啊，我们啊，必须要承认啦、啊。柯文哲真的是比侯友宜跟朱立伦聪明多了哦，这个柯文哲真的是比他们两个都聪明多了。哎、欸，他把人家玩得团团转呢。哎、欸，我不认为是玩，嗯，我是觉得说他真的比他们聪明。为什么呢？哎、欸，你现在看哦，现在谁在挤啊？嗯，是侯友宜在挤耶、欸。你到底被抓无啦？那你被给无嘞哈？对吧？哎、欸，讲句难听一点的，哎、欸，柯文哲哈、哦。他本来就不怕输啦、嗯、是国民党你怕输啦、嗯、对不对？所以现在侯友宜跟朱立伦急了，你看今刚刚我们看的这个侯友宜讲那些话、嗯、其实我个人认为那不是好话嘞、嗯、如果真的是浓情都是在骂的，不是、嗯、浓情蜜意，两个人要结婚的时候会讲这种话吗、嗯、对不对？应该很高兴、哦、要去买嫁、嗯哦、买一些婚礼要用的东西了、嗯、要准备了，对不对、嗯、啊还在那边说啊你到底嫁不嫁我、嗯、你到底要给啊我要给、嗯、我觉得柯文哲说的没错 啊这个感觉像在逼婚一样啊、嗯、对不对、嗯、我一直认为啊这个国民党 啊、嗯、啊这段期间讲什么蓝白合啊、嗯、他其实啊是被柯文哲、啊、吸国民党的血跟肉吸了不少了、嗯欸、我这快吸干了啦啊，吸干是不会啦，国民党百年大党哈、哦、这个家大业大哈、哦、要过五啊要过讲我好 keep 的啦哈、哦你看哦，我们刚上一节讲的这个什么啊，徐春英，嗯，欸、柯文哲摆明的就是在挖蓝营的票嘛，哎、欸、呀、啊，那国民党的呢？这个有两个哦，一个这个徐春英，如果刚刚大家讲的是这样，他就是小吴思怀，他就是小马文君，那柯文哲为什么要释放这个讯息出来呢、嗯？我认为就是挖国民党的这个。蓝的票啊，不然他干嘛要释放这个、嗯、对不对？我跟你讲到最后徐春英有没有被排入民进党不分区、嗯、我跟你讲这个印象已成了、嗯、这国民党里面的深蓝讨厌这个侯友宜的我跟你讲都会觉得柯文哲比侯友宜好、嗯欸、这个印象已经好了，你看柯文哲这一招我认为非常的聪明啊，对不对、嗯、啊，所以现在我认为啦
柯文哲完全不急啦，你看他现在又开始讲到11月20号、嗯、是最后的日期，欸、拜托了，十一月侯友宜真的会急死，不是11月20号都被点底啊，你是你讲哦，这不还有什么好谈的，对不对？嗯、然后呢，现在国民党呢，哇，用这种压人家、嗯，对不对？我之前说国民党哦，组织陆军有多强，所以他们要挣的，然后后来呢，啊说只要在同一张选票就好了，我跟你讲。那现在呢，就跟人家讲说啊，哈，哎呦，如果哈你现在哦这个总统这个啊都不能和的话，哈，未来这个立委啦什么也、嗯、也不用和了啦，啊什么联合政府啊也不用谈了，嗯，这就是叫白书啊开始你给提供派位啊嘛，对不？所以我觉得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国民党非常急啦。那柯文哲有什么好急的呢？嗯。我的民调比你还高啊、嗯、对不对？至少我跟你讲，柯文哲如果、哦、不管怎么样他选第二名，我跟你讲，国民党在选后啊有可能啊、嗯、会有一些人跑到民众党去、哦、我跟你讲，柯文哲可能 在算这一招呢、嗯、对不对、嗯、到时候他就裂解了国民党呢，对不对？所以现在担心的是侯友宜啦、嗯啊、他能够今天讲的这么叫你敢哦，讲的这个，我觉得这个，嗯，这些话，我说真的，已经是有点是哦，要骂，但是没有骂出来的这种感觉了啦。好、嗯，在这种感觉的情况之下，你说能够继续和吗？我个人是抱持蛮大的问号啦。哈、嗯、啊，所以我个人觉得啦，嗯，国民党这一次真的是被柯文哲。给完了、哦、他真的是被柯文哲吸血吸肉快哦，被吸的蛮多的，柯文哲现在也是越来营养越来越多了啦。嗯，现在国民党该怎么办哦？欸，柯文哲如果真的像洪陆委员这样分析的，欸，这个一直不断的吸国民党的血，吸国民党的肉，而且接下来会不会下一波国民党可能有所谓的跳船潮啊等等的，会不会真的欸，蓝白河完了之后国民党也完了？等一下回来继续来看。